大家好，有一分证据说一分话，我是童文勋。我们今天呢继续回来蔡英文在1988年这篇投书啊，在中国时报的投书标题是领先中共加入 GATT。 好，我们已经进行了好几段了，那我们今天进行到这个中段的后面后半部，所以我说这个事情可以讲一个月，是不是真的可以讲一个月？而且我知道现在其实很多人已经可以朗朗上口了，所以我一段一段分析给大家听，你就知道说他犯了多大的谬误。这个谬误啊，基于他有一个假设，其实我们常常看到蔡英文的问题，你走过他的论文，你走过他的这些文章发表，你就会发现说他是一个视野非常窄小，然后喜欢呢先自己假设 出一个情状，在这个状况之下呢，他会去做一个所谓的最佳的选择。这个最佳的选择，在错误的假设的前提之下，当然不会是最好的结果。可是很不幸的，就是从来没有真正的专家有机会可以对他的这一些重大的谬误呢踩刹车。所以1999年台湾才会真的以台澎金马关税领域申请加入 GATT。 这个错误很多人觉得说，哎呀，当初如果台湾是用中华民国或是用台湾的方式来申请加入的话，一定会被中共打枪啊，中共虽然还在申请中，那时候也在申请要加入 GATT 嘛，可是呢他可以驱使他的小弟啊，这些其他的会员国来怎么样，只要有一个人举手反对，台湾就没有办法入会啦。但是同样的情况，只要有一个支持台湾的任何一个会员国举手表示对于中共入会采取保留的态度，那么中共也不能入会啊。所以中共没有什么好，用台语话就是唱秋啊哈，他没有什么好骄傲的或是傲慢的。尤其现在 CPTPP， 我们要申请加入 CPTPP 一样啊，它是共识决。所以有人说，而且是蔡英文的官员说，哎呦，台湾要申请加入 CPTPP 啊，难度非常的高，就是几乎是 mission impossible， 那你干嘛还要申请？在马英九时期就想要申请进去咯，结果蔡英文搁置了5年，完全没有动作，等到中共申请的时候他才申请。这是谁的错？所以我们常常看到蔡英文的问题，就是你就怀疑哦，有两个可能性，一个是他笨死了，一个是他坏死了。要这种总统你哪一个，你要选哪一个？你是希望选一个笨死的总统，还是选一个坏死的总统？为什么说他笨死了呢？他如果真的有博士学位，到今天为止还讲不清楚他是不是笨死了。反过来说，如果他真的没有博士学位，他可以瞒骗天下，然后一路拿到教职，拿到教授的身份，拿到检核律师的身份，然后拿到立委的职务，骗了马蔡，骗了这个李登辉之外了哈，他还骗了陈水扁，拿到陆委会主委的位置，然后最后一路呢，拿下了民进党，拿下了总统位置。他这辈子真够了，坏死了，是这样吗？所以你要选哪一种总统？你觉得他到底是笨死了好，还是坏死了好？今天在加入 GATT 的这个问题，这个过程中一样啊，我们遇到一个问题啊，他到底是笨死了还是坏死了？如果是坏死了，就是他故意听从中共的指挥，让台湾去主权，让台湾在国际上自己承认隶属于中共之下，用这样的一个身份，港澳模式加入 WTO。那这样的一个去主权自我矮化的结果，对于台湾当然是伤害是莫此为甚。你今天看 CPTPP，
你要加入这样的一个组织，或是将来还有其他的组织都一样，会被这个模式所牵制。那这个时候正是你要去突破这个模式的时候，不是吗？很不幸，他又当总统，他最后要拍板，所以他申请的时候加入 CPTPP 呢，怎么样？又继续用台澎金马关税领域他自己发明的这种东西来加入。所以我们回来看，最准确的就是他在想什么，就是看1988年这一篇他的报纸投书。好，所以我们就继续读这一段。好，这一段是在中间好的位置的后半段，我们来读这一段了。他说啊，在正式提出申请前，最重要的一环是跟关总寄存之签字国进行谘商，争取彼等支持。因各国支持我国加入的意愿与我国之加入所牵涉的政治难度大小成反比，我国在进行谘商前应详细考虑各种选择，将所涉及的政治因素减至最小。例如以关税领域参加而避免提及我国国际人格一事。所以我们回到现场，他很清楚一旦用关税领域加入 GATT 就没有国际人格，可是最后他还是这样建议。为什么？他不在乎啊，他觉得可以加入就好啦，管他死后洪水滔天，这件事情过去就好了，管他死后洪水滔天，现在就是洪水滔天啊。可是可不可以逆转？可以，我们现在就把 CPTPP 申请入会的名字把它改过来，用台湾来当作我们的名称，可不可以？可以啊，因为中共也是面对共视觉，只要有人举手反对中共加入，中共就没有办法加入 CPTPP。 何况本来 TPP 当时在成立的时候就是要排除中共，然后奥巴马都说欢迎台湾加入，就是要排除中共的。那么台湾为什么不能够自己主张自己证明我们到底是谁？那为什么不用中华民国呢？这个就要扯到联合国在1971年的决议文了，不是吗？所以用中华民国会对于联合国的这个决议文产生冲突，对于大部分的国家来说那是非常挚爱难行的一个选项。我们也可以试，我不反对，你可以试用中华民国去加入，但是那有意义吗？我们必须要面对一个现实，中华民国1949年来到台湾其实已经名存实亡，这一定是要认知的事情。所以我们在内部自嗨什么奥运模式 Chinese Taipei， 它代表的是中华台北，你自己去翻译的，事实上它的英文就是中国的台北 Chinese， 中国的台北，这也是国际上面认为说没有两个中国，是你自己承认的原则。所以关键就是我们的总统必须要清楚的认识，然后争取台湾的国格。最适合的方法当然是称台湾，有人建议说那就称 Formosa 也可以，但是全世界其实有很多地方都叫 Formosa， 好像中南美洲有很多地方叫 Formosa 港口，所以 Formosa 是不是最好的称谓，以及你讲 Formosa 的时候全世界知不知道你在讲什么，都没有台湾方便，那为什么不直接用台湾？所以台湾是一个很适合的很 OK 的一个选项。好，既然如此，我们继续看蔡英文当时犯了什么样的错误，你就可以揣测他今天现在当下现在他在想什么。所以这篇文章接下来他怎么说呢？他说啊，用关税领域提出申请，他说在提出正式申请后，关总将会指派一工作委员会处理必要的事宜，该小组将先检查申请者的资格及其关税、经济及对外商务政策。通常程序为申请者需就其经济体系及对外贸易政策及法规提议详尽的报告，每寄存之签字国将接到一份报告书，并针对该报告书提出各种问题，就各个问题申请者必须提书面回答。此后工作小组就各问题的回答进行审议，如审议通过，工作小
岛主及着手起草加入协定。在此一协定中，工作小组将该申请者加入的条件一一列出。如前所述，在拟定加入协定时，我国可加入一条款，明白表示我国以关税领域地位加入，对我国的国际人格并无任何的自认。在工作小组进行当中，申请国得同时与寄存的签字国进行关税与非关税谈判，使关税与非关税贸易障碍降至他国可以接受的程度。在与各国成功的谈判之后，若干小组已将加入协定拟妥，各国得开始投票。自1/3的寄存签字国同意该申请加入时，申请程序即告终结。这说的对不对呢？就看最后的结果啊。我们最后的入会议定书有保留条款吗？没有的，没有，没有谁出来负责了，所以他白纸黑字写这些东西通通没有兑现。他究竟是笨死了还是坏死了？你要哪一种总统？还有可能性他既笨又坏，他既没有搞清楚 GDP 怎么回事，他又坏，他根本不在乎这个国家之后会怎么样，反正已经配合中共了。对他来说，前进中国，终极统一，我是中国人，读中国书，这件事情是更重要的。那他到底台湾意识在哪里？台湾价值在哪里呢？我们下一段进来。同温层突破同温层，我是同文勋。大家好，期待很久的肩颈热敷垫了，终于完成了，所以现在可以先预约抢购哦。那我来介绍这个肩颈热敷垫，用 Apollo Fiber Inside 的技术来做，是很多爱用者的要求哦。我们有这个温控器，所以它有四段开关哈。蓝色的部分呢，就是时间，就是1小时、2小时、4小时、8小时。那绿色的部分是温度，那看你个人喜欢什么样的温度。它里面有一个自动的断电的装置，所以真的是过热的时候，它事实上是会断电的，绝无触电的风险。好，没有电磁波，除了环境值本来就有电磁波之外，它不会再产生额外的电磁波了。好，这个都有测试报告。怎么使用它呢？其实接了电之后启动了，现在就感觉很温暖、很舒服哦。其实它很简单，就是这样子。好，这边有一个小小的魔鬼毡，然后把它粘上去，可以调整你的颈部的大小，因为我们每一个人颈部的颈围是不一样的嘛。背部的部分，脖子的这个部分是很贴合的，脊椎的后脊椎的部分呢，我现在感觉就是非常的舒服。有时候觉得很疲倦，使用这个热敷垫之后呢，肩颈感觉就充满了能量，本来快要昏昏欲睡了，你的立腺体又充饱能量之后，那个电池充饱就可以原地活血哈，复原。那有时候我们是腿部酸痛或是膝盖不舒服，怎么样使用呢？哈，我们把它拆开来之后很简单，就是因为它的形状是一个马鞍形的这个形状嘛，所以我们可以很容易把它调整，我就可以来热敷我的膝盖或者是我的大腿腿部啊酸痛的时候，其实都可以使用，或者是肚子，尤其是女孩子哈，经期的时候哈。拿来热敷你的腹部。那另外有时候我们去运动，去打高尔夫球，去打羽毛球，回来之后你的手臂酸痛嘛，那怎么办呢？其实现在就是有了这个东西之后，你就可以设定时间了。事实上它的使用的方式还蛮多的，就是因为它马鞍形的形状，所以你可以随便改变它的形状，然后坐在那边可能追个剧或是滑一个电脑玩一下脸书，那这个部位就已经完全热敷到了。所以一物多用哦，我推荐给大家这个非常棒的这个肩颈热敷垫。良好的睡眠品质是维持健康的不二法门。Apollo Fiber Inside 养生暖垫采用独家超纤维电热及温控技术，可安全的持续使用并保持温度55度 C。
经过检验证实，只要在白天加热四小时，就能杀死床垫及棉被内95%以上的尘螨，消除尘螨及过敏源，让您熟睡一夜好眠。大家好，所以既没有做到他说要这个可以保留条款，然后你用关税贸易总协定，好，你要用关税领域加入关税及贸易总协定 GATT， 你可以保留条款，我说我们保留我们的主权，完全没有做到。可是他明明白白的知道，我们上一段跟大家讲了，他自己写下来的白纸黑字，如果用关贸，就是关税领域加入关税及贸易总协定的话，是没有主权的。他清楚知道，可是最后没有达成保留条款，因为这根本是不可能，从一开始就不可能，你把条文弄清楚，你就不会做出这样的解读。他冒用一个学者的身份做出这样的判断，然后当时的萧万长国民党啊执政啊，而且相信他的判断，然后呢一个一个的砖头叠起来，最后架成的这个东西啊，全部都是建筑在沙滩上的沙堡，海浪一来全部冲走了，连根基都没有， 连什么东西都不留，好，一拍上来全部都没有了，然后通通不用负责。我们今天看民进党在清党，在讲什么要不要不要不要，有哪一个东西是对于台湾意识、台湾主体伤害最重？就是你们现在的党主席，你们现在在位的总统所搞出来的。先认识到这一点，再来谈清党吧。你们要怎么样把蔡英文请离民进党啊？请不走，因为有太多得力的人围在旁边围视，瓜分这个国家，瓜分这个国家的机器。就是这么的，就像苏贞昌骂郑丽文的那句话，三个字，这要脸吗？这不要脸啊，不要脸都没有关系。所以我们回来看他这篇文章后面又怎么写，他说啊，另一个值得一提的问题是我国与中共申请时间相对的安排，由于中共经济体制属于中央计划式经济，与官种之自由市场理念基础不符，对他的外贸政策之审核及加入协定之草拟需要相当时间，据官种官员之预测，可能再需2至3年。我国之申请若以关税领域地位提出，则不受中共申请之限制，得随时提出申请，因我国基本上为市场经济国家，故审核外贸政策的程序将很快可以完成。至于对各国关税及非关税贸易谈判，则可利用现在正进行的乌拉圭回合谈判为之。由于我国近年关税大幅降低，而关种非关税障碍的谈判多为各项法典之接受，除农业政策之外，贸易谈判的完成应非难事，如各项配合妥当，我国甚至可以领先中共加入关种。我们回到现场，他这个东西有几个错误，我们一一把它指出来。第一个，你说要拿掉主权，然后呢可以有保留条款，哦，不会伤害到我们的主权，你明知故犯呢，笨也坏。然后呢就说啊，中共因为它是一个计划经济，它不是自由经济，所以它的法令啊各方面的这个修改啊没有台湾这么快速，所以台湾很快啊，那就可以领先中共加入 GATT。 这个事情有一个非常大的结构的矛盾，基础的矛盾，就是你今天全篇都在讲台湾必须要更名，我们不可以用中华民国，我们不可以用台湾来加入 GATT，你自己去发明了一个要用关税领域的方式去主权的方式来加入吗？基础是什么？基础是中共可以使坏来阻挠你嘛，对不对？
然后你今天又说，因为啊，中华自己的这个审查流程很长啊，好，所以呢，台湾会比较快啊，所以我们就可以更快的通过。你就自我矛盾了，因为不管你的法令有没有修改，你有没有完全符合，然后你跟其他的国家会员国的双边谈判有没有通过，只要中共使坏你就不能加入啊，因为它是共识决，有一个人举手说我反对，或者说我还在考虑，就不可以啊。最有名的例子就是伊朗嘛，伊朗要申请入会，只要美国大使举手说哦，我有意见，我们还在保留，我们还在审核，那这个申请案根本连工作小组都不会形成的。之所以台湾可以形成工作小组，就是因为中共在想要入会的这个过程中，他必须要妥协，他必须要屈服，否则他就会被整个 WTO、JATT 排除在外，也没有后来的什么中共的这个经济的大爆发了嘛，对不对？那时候他刚经过1989年的六四天安门的问题，哪有资格在国际上面跟人家阿 Q 够呢？没有，他那时候经济实力是非常差的。而台湾呢，亚洲四小龙，那个时候在1999年的时候股市爆发，然后台湾钱淹脚目，大家还记得那个过程吗？就这个情况之下，大好的局势被蔡英文整个破坏了。那他所说的什么我们可以跟各国的这个双边的谈判呢，可以在乌拉圭和回合谈判里面进行，这完全是天大的谎言啊，弥天大谎。为什么乌拉圭回合谈判根本跟各国之间的双边谈判一点关系都没有，完全没有关系，各国之间的谈判不会在这种每一次的 GATT 大的回合谈判去谈的，因为跟那个议题跟我无关。大的回合的谈判在 GATT 的历史上往往是一个进程，一个重大的变革，他会为了什么事情要去讨论，比如说乌拉圭回合的谈判谈到智慧财产权，好，谈到如果是反倾销税的话应该要怎么苛征，那怎么会是跟你跟其他的国家的双边谈判有关系呢？没有办法 统整在一起做的。这种双边的谈判必须是各国派代表，你去飞过去或者他飞过来，经过多回合的谈判，然后每一个国家的谈判的结果会有一个备忘录，这个备忘录再存到秘书处去，所有秘书处统整了所有的备忘录之后，并不是说谁来表决你就可以通过共识决，永远记得它是共识决，所以有任何人反对就不可能被通过。所以蔡英文连程序都没有搞清楚，程序通通都讲错，还说什么乌拉圭和谈判可以处理这件事情。乌拉圭回合谈判只处理了一件事，就是什么呢？就是注定蔡英文的论文草稿没有办法完成。为什么呢？因为他所说的，就是要用这种纺织品配额自动出口管制的这种方法来解决倾销的问题，人家在乌拉圭回合谈判已经解决了，这导致于他的这个论文完全没有办法完成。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去回顾哦，两年多来我对这个问题的讨论。好，所以我们今天回来看这个事情啊，已经进入最后一段了。大家可以留言告诉我，我们到底遇到的是一个很笨的总统，他学不学无术，完全不懂的东西他敢胡说八道，还是我们遇到一个很坏的总统，还是我们更倒霉，我们遇到一个又笨又坏的总统？所以我们最后一段他所说的可以领先中共加入 GATT 有没有完成？没有嘛，这跟我们什么时候完成双边的谈判法令的齐备通通没有关系啊，因为政治的角力我们最后晚中共一天加入 GATT。 然后我们看最后一段他怎么说，他说关总之入会资格在所有的国际经济组织中最为宽大，且入会同意投票多牵涉经济利益的交换，我国之强而有力的国内消费市场可引为争取他国支持的重要筹码，
有关当局应详研各种可能性，及早采取行动，以为我国重返国际社会之先声。啊，然后作者蔡英文，政治大学法律系副教授，这是1988年3月9号蔡英文投书在《中国时报》，他所说的最后这一段，又是一个整个这篇文章的基础结构的一个矛盾。既然台湾，你都知道台湾在经济市场上有这样的一个强大的影响力，那时候台积电才刚发挥它对全世界的影响力，好，从工研院移到了科学园区，新竹科学园区，然后正在发光发亮。蔡英文未必知道，可是呢，就这么大的经济影响力，好，可以变成我们的筹码，然后你有去尝试吗？在丧权辱国去主权化的入会的名称的上面，你听了中共的最高法律顾问、高级法律顾问的话，那你为什么不是去拜访美国大使、英国大使、日本大使，所有我友好台湾的这些国家，争取他的支持呢？没有，反而听了中共的话。所以我最后一个问题还是要问大家，请问民党现在清党，而民党党内的最大的卧底、最大的料不要是谁？大家扪心自问，好好的想一想，这是非常重要的问题。我们下一集见。嗨，大家好，我是小明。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暖电的小知识。SPA 店为了防止顾客受凉，都会在方疗床上铺一张暖垫，试着用手指划过那张暖垫，你会发现微微凸起的异物，那是密布的电线，利用电线过负载发烫产生的物理现象来发出热源。过负载发烫其实很危险，它是让电线一直处在烧起来的边缘来达到发热的效果。但是呢，这种产品的电磁波比运转中的微波炉还高，对身体的危害很大。如果你家中还有这种传统电毯的话，建议你不要再用了，你就赶快把它丢掉吧。我是干妈妈，您从未见过的好帮手。只要轻松地将我挂在她漂漂亮亮的琉璃台前，就能充分展现烘干杀菌的功效。现在她使用抹布，再也不会闻到那些恼人的异味了。